在今仔日伫韩国举办内容除了稀土关税以外，川普表示台湾就是台湾，无啥好问的。新竹市香山区一间幼儿园传出虐待囡仔的证据，目前有2个教保员互人停职，不过幼儿园家长说明会煞唔互人入去。下暗开始，东北季风又搁要来，明仔载可能剩20度尔，而且这个天气会一直到后礼拜一，提醒民众要爱注意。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30中昼新闻，我是麦尚莹。气象署指出讲，今仔日呢，这各地大部分拢是侪云到好天，这北部上界悬是会来到30度，也毋过下暗开始，这东北季风又搁要来啊。明仔载又搁会变凉，这低温呢可能是剩20度尔，而且这个天气会直直到后礼拜一，所以提醒民众都要加来注意啊。拜四各地天气转好，雨水嘛变少。气象署指出，拜四除了北海岸含东部会落一寡雨以外，各地大部分拢是侪云到好天。北部的温度上悬有到30度，也毋过气象署嘛提醒，自拜四暗时开始，东北季风会搁变强。拜五北部日时的低温会降到20度，也那中南部也是有30度。高温的部分，北部在3号之前大约都是24、25度，低温的话大约是20、21度左右。至于在中南部地区，因为受到冷空气的影响，比较没有那么的明显哦。气象署表示，东北季风带来影响会一直维持到后礼拜一。拜五开始，北部、东部和恒春地区会落小可雨，东部和中部的山区过昼嘛有可能会落雨。11月1号到3号这段期间，纯粹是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了。走在大台北的东侧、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雨。不过在台东，还有比较靠近是在中南部的山区的话，是属于零零星星的降雨。气象署指出，虽然后礼拜二的温度会较小落，天气嘛变稳定，也毋过拜三东北季风会搁变强，时到就会搁反冷，提醒民众出门都要记得加套衫，注意温度和天气的变化。记者桂松林、曾俊佑台北报道。来关心，这美国总统川普甲南韩的总统李在明见面，即马已经达成贸易的协议啊。这南韩是表示讲，对顶关税是175%，也若对美国是会投资3500亿的美金。伫咧 APEC 领导人的暗面，美国总统川普讲，基本上甲南韩的贸易协议已经达成。And we made our deal. We pretty much finalized a trade deal, and we discussed some other things having to do with national security, etc. And I think we came to a conclusion on a lot of very important items. 상호 관세는 7월 30일 합의 이후 이미 적용되고 있는 대로 15%로 인하해 지속 적용하기로 하였으며 자동차 및 자동차 부품 관세도 15%로 인하됩니다. 南韩讲，除了维持15%的对顶关税，伫半导体方面的关税也未关过主要竞争对手台湾。另外，南韩对美国的金融投资方案总金额3500亿美金，其中2000亿美金是现金，另外1500亿美金是做准合作。川普亚洲行最后一站南韩，自釜山飞去 APEC 峰会举办地点庆州。南韩总统李在明当场受川普获悉金冠甲南韩最高荣誉木金辉大勋章，象征川普是朝鲜半岛的和平缔造者。 보호무역주의와 자국 우선주의가 고개를 들며 당장의 생존이 시급한 시대, 협력과 상생, 포용적 성장이란 말이 공허하게 들릴지도 모르겠습니다. 그렇지만 이러한 위기 상황일수록 역설적으로 연대의 플랫폼인 APEC의 역할이 더욱 빛을 발할 것입니다. 川普去南韩之前就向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发希望一人见面的邀请。不过，川普离告讲，双方因为行程无法度配合，即便无法度见面。伫咧川普到南韩的前一天，北韩离北伫咧西部海峡只剩舰队地战略巡弋飞弹，而且照原本的轨道飞2点钟50分钟了，射中目标。 APEC 峰会地点庆州的周边启动史上上严密的维安措施，在指示板甲路段，甲附近的路一层一层围起来，逐工拢出动19000位警力，军方也派3900位兵力共同执行警戒任务。会场附近摇欢川普的民众也无欢迎川普外国王的牌仔伫咧抗议。记者综合报道。 好，来看这南韩伫即届甲美国见面当中呢，是来宣布已经有确定关税的税率。伊嘛特别讲到，这半导体的关税呢条件未比台湾较歹。有学者是分析讲，就算讲未来这税率条件是相像的，先进制程的部分，咱台湾的技术也是较好的，所以是乐观来看待。
美国总统川普访韩，南韩宣布双方已经敲定关税税率。30号早上，包含朝鲜日报和韩民族新闻都是头版全开报道。南韩方特别提及台湾，表示半导体关税不会比台湾的更不利，引发关注。各大报头版头条全版拢伫讲美国总统川普来亚洲，重点协定之一嘛包含会见台湾总统李在明。到伫两个人会面至到迄暗，南韩遂宣布双方达成贸易协定。 반도체의 경우 핵심 경쟁국인 대만 대비 불리하지 않은 대우를 보장받았습니다. 이를 통해 우리 기업의 대미 시장 진출 여건을 개선하고 특히 아직 관세 협상이 진행 중인 인도 등 여타국 대비 유리한 수출 환경을 확보하였습니다. 根据 APEC 代表团成员指出，目前台美关税谈判持续进行，重点包含争取232关税优惠，还有台美半导体供应链合作。业界分析，若是南韩半导体关税条件无较差，将来台韩同款半导体商品输往美国，台湾可能面临甲韩国共税率，或者是乐观看台。 对啊，其实未来同样的关税，台湾还是比较强啊。因为半导体这个部分基本上是卖方市场，特别在先进制程这个部分，它是可以转嫁的。在里面也有Samsung一个馆，就是它展现2奈米的晶片，所以它已经做出来了。但这重点不是做出来，重点是良率。学者嘛分析，观察目前的情势，甲美方谈判的重点，就是伫个投资内容。台湾争取税率20%，卖用国他起的机会真大。不过，承诺的投资金额甲实践程度，这是后续的重点，必须爱持续关心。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另外来关心的是，这川习会呢是今仔日早起伫个南韩的釜山来举办。这川普讲有可能会甲习近平讲3、4点钟了后呢，就会飞转去美国啊。要那这场会谈的这个重点，除了这稀土甲麻醉药的关税以外，也阁有台湾议题。川普是有明确来表示讲，这台湾就是台湾，无啥好问的。And we're going to have a very successful meeting, I have no doubt. 我肯定我们今天会有非常成功的会议。 But he's a very tough negotiator. That's not good. 两人见面握手，川普讲习近平是正强的谈判者，高搭习近平的脚趾边啊，讲两个人关系正好。川普甲习近平伫南韩釜山进行会谈，这是川普第2任期美中2位领袖第一遍见面。Since your re-election, we have spoken on the phone 3 times, exchanged several letters, and stayed in close contact. 习近平讲，全世界两大贸易体有当时有摩擦是正正常的。因那中国的发展甲川普所讲的，和美国在这边伟大环境是互相配合。美国进前有讲，双方已经达成初步的协议架构，中国将会解决分摊能源了进入美国。另外，川普同意延长关税收兵期。另外，中国也会暂缓稀土出口关税，并且恢复买美国的大刀。但是讲离稿，中国外交部拢无讲美中会伫个川习会达成贸易协议。Fentanyl will be one of the things that we're discussing. Importantly, we'll be discussing the farmers. We'll be discussing a lot of things. 为了执行这项领婚30夜到南韩，伊伫前一天华府的 GTC 大会讲，回答这么对中国的出货是$0，中国的回答市占率已经从95%降到0。有关这一点，川普离稿讲，预计伊会甲习近平讨论开放回答新一代 Blackwell 平台 AI 晶片的销售，表示伫这一边川习会也会放定回答各界 AI 晶片销去中国的禁令。因那台湾问题一般认为美中达成大交易的机会是正小，因过真侪华府的人士拢担心川普无重视美国对台政策，顶多是讲一寡对北京有利的台湾言论。对这一点，川普伫咧离稿自日本飞去南韩时阵，伫空军1号接受访问讲，台湾就是台湾。I don't know that we'll even speak about Taiwan. I'm not sure. I mean, he may want to ask about it. There's not that much to ask about it. You know, Taiwan is Taiwan. 另外，大家注意的是，川习会进行几点钟后，川普伫咧伊家己的社群媒体发文讲，已经指示战争部开始测试核子武器。这项极端的军事信号，可能代表这边的川习会并无亲像川普进前所讲的这么乐观。公司新闻王如梅编辑。来关心囡仔的权益，这是发生伫新竹市香山区呢，有一间幼儿园，即马是传出虐待囡仔的证据。家长讲，这囡仔呢身躯顶真侪笪拢有乌青甲伤痕，也那教育处已经启动调查，目前是甲2个教保员甲停职。昨昏这幼儿园虽然讲是有举办这家长的说明会，也毋过呢家长到场的时阵，疏忽挡咧外口，认为讲这幼儿园态度有影是真恶质。说明会。
远方君子我们入园。徛伫幼稚园头前扣抗议布条，家长话讲明明是家长说明会，却甲人挡伫外口。新北市香山区一间幼稚园，之前哪像有虐待囡仔的情形，目前已经有4个囡仔完成验伤甲报案。拜三下晡，幼稚园举行家长说明会，不过囡仔去幼稚园虐待家长，却互挡伫外口，袂当入去参加。我小朋友遭遇到的事情是被丢到垃圾桶，然后连环的闪巴掌。然后还有拿长条状东西打胫骨等等，然后晚上到现在都还在夜惊，然后每天都起来说我不要，为什么他们可以进去，我不能进去？就因为我知道比较多案情，我更知道更多，我手上握有更多的证据，就不行进去吗？园方他开说明会，却没有通知受害家长，甚至警方也被挡在门外。这不只是程序的错误，也是再次伤害家长与孩子的尊严以及双方的信任。幼稚园表示，事件发生了后，已经甲家长有沟通甲说明2摆啊。这摆的说明会是针对其他的家长，下一步邀请这个囡仔受虐待的家长。新北市府讲，目前除了2个教师停职调查以外，事件也已经进入调查程序。目前本案已进入调查程序中，并不会因为该园召开说明会来影响本府的一个持续调查。市府指出，接下去会交由委员会来进行相关调查，来厘清囡仔身躯顶的伤到底是安怎来的。另外，幼稚园也答应讲，未来会伫教室内底装监视器，保障囡仔安全甲权益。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除了新竹以外，来关心这高雄林园呢，是有3间共头家的幼儿园，伫10月初的时阵是小煞逼出这苦度囡仔的代志。目前已经有8个教保人员，互人停职调查。即马教育局是决定讲，要甲经营幼儿园的爱甲关怀教育发展协会来解约，后个月会先派人来代管。另外，这教育局也要开说明会来了解家长的意见。趁天气袂伤热，老师带囡仔出来行行走走的。高雄林园的这间中群非营利幼儿园，甲另外2间共头家经营的非营利幼儿园，因为对10月初开始，小煞逼出涉嫌苦毒囡仔代志，教育局调查了后，已经有8名教保员互停职调查。林园3间学校拢出代志，可等咧找学校的家长愈找愈怨气。去学校会被受虐什么的啊？对啊，因为我觉得政府没有做得很好。对啊，他们应该让我们生小孩，应该要让我们更放心送去学校。听到即摆讲林园有3间学校出现这种代志，会烦恼吼。系啊，我讲啊无啦，那伊无要读到3万才要读的啊，伊就讲。啊，无啥物人要顾啊，无法度啊，无人有法度甲顾啊。8名教保员停职调查，违法行为也依法处罚。因为即摆老师人力不足，目前教育局是派临时的教保员来支援。教育局表示，已经甲这3间负责经营的爱甲关怀教育发展协会解约，对11月初1起，3间幼儿园会派人来代管，找找新团队来接。为着要了解家长的心声，提供协助，教育局按算30日要开家长说明会，议员要求除了家长的权益，也爱照顾无辜受害的老师。目前已经协助大概4、5位的孩子转到邻近的公幼。那老师这边呢，我也尽量协助保障他们的劳动权益。毕竟有些老师是完全没有犯错的，那也在这段期间留下来照顾小孩。教育局表示，代志发生了后，3间幼儿园拢全面加装监视器，即阵逐工拢有派辅导员，也是督学去学校辅导巡视，确保囡仔安全，也希望互家长安心。记者柯家族、柯超雄、高雄场报道。台中发生这非洲DJ，这民众呢嘛来改变消费的习惯，亲像这鸡肉甲鱼肉呢，即嘛是愈来愈侪人买啊。部分介绍是起1成至3成左右。原来伫咧中环呢，是有控肉饭甲卖这肉羹的业者是来推出鸡肉的产品，希望会当渡过这个难关。头家剁鸡肉剁袂煞，台中市爆发非洲DJ上大批发市场、建国市场，47摊温体猪肉将要全部停业，消费者换买鸡肉、鱼肉，部分介绍起1到3成。就吃别的肉啊。最近哦，鸡肉吧。鸡肉买比较多。对，鸡肉买比较多。有增加啦，有个人控肉饭的迄都无用啊，当会来卖鸡腿等去做啊，有起一寡。市场内底也售卖冷冻猪肉，业者记者表示，消费者也受猪肉需求，惊走人客唔敢起价。后出市场介绍出色，爱搁看卖。建国市场自治会强调，鸡鱼因为需求量增加，小可起价，消费者也应体谅。
主食的部分的时候，像鸡肉啊、鱼肉，这个都会微幅会有调整啊，因为它现在就是原料不够。第八金分金台也冲击餐饮业，中华有名控肉饭业者卖完最后一顶控肉，改卖鸡腿饭；另外一间肉鸡业者是改卖鸡肉鸡。当然，要等到那个猪市开市的时候，有正常的我们可以买到猪肉的时候，才会开始贩卖控肉部分。最近就是暂时以我们的新品，我们的卤鸡腿饭来呈现。没有猪肉，占用鸡肉。哎呀，所以是用我们是用鸡柳条。业者强调，控肉加鸡腿成本较悬，鸡肉鸡是处理上较高工，加上人工成本甲猪肉差不偌济。业者面对伫这临机应变展现韧性，也可嫌消费者接受度。记者综合报道。有民众伫网络影讲，为非洲伫这疫区，也就是马来西亚转来到台湾的时阵，这机场呢是无检查伊这手干的行李，互伊会当顺利来入境。这朝野立委拢真批评，讲这机场有疏失去。因那这关务署呢是强调讲会来取消青红线的查验，未来全部拢会检查。台中一个影剧场进前发生非洲猪瘟疫情，有立委认为非洲猪瘟不是台湾本土的，一定是为境外移入。对这代志，卫福部长赵宗良受访的时阵表示，会配合关务署，机场旅客会取消红绿线查验，无论入境国是不是非洲猪瘟区，一律同款查验。你的班次如果是来自于这个非洲疫区的，你就要拿那个红牌子嘛。那现在就是一律都同等的查核。另外，针对旅客入境检疫，之前有网友伫社群平台打文讲，家己为马来西亚转来台湾，寄绝手关行李做猪瘟检查，无想到海关无挑拦，就顺利通关，因为无法源爱强制检查。对这代志，台湾立委是批评，防疫漏洞这么明显，中央竟然唔知影。针对高风险国家旅客手检皮包，没有强制，旅客可以拒绝。那这个就是最大的漏洞啊！台湾的边境查验、入关的查验有这么松吗？也因为没有法律依据，请你打开包包，你可以拒绝之后，他就没事了吗？那这个手检区的目的是，如果你经过这里检查有疑义或者是猪肉的产品，你马上弃置。那这个不会受罚。若是后市场客的部分，卫福部表示已经要求各关市卫生局，这礼拜开始爱加强严格来查打商、超市、东南亚商店这的产品。公司新闻采访报道。这消息咱要来关心的是，这以哈停火协议敢要准算咧？这场停火呢，无到20天就拍破信用啊！即卖以色列又过来空袭加沙，拢总是有104个人死亡，这当中佫包括46个囡仔。以军是表示讲，目前因有接到这停火指示，也毋过随时传好，要搁再战。也那哈马斯因是指控以色列为这场攻击来制造借口。已经互炮火摧残甲激烈的加沙几啊路，有一寡巴勒斯坦人就来摸一寡用面部包的尸体，看在是囡仔。In a wave of Israeli airstrikes across the Gaza Strip are appalling. 美国总统川普预告讲，无任何代志会当威胁破坏停火协议。以色列离背汉对加沙进行空袭，造成重大死伤。以色列是指控哈马斯伫拉法进行攻击，造成1位士兵死亡，违反停火协议。空袭加沙是替死亡的士兵讨公道。国际社会支持停火，敢讲是讲好算的。Early Wednesday, Israel announced a halt to the bombing. It said that the ceasefire was back on track. Much of this appears to be the work of the United States. President Donald Trump has been the key mediator. He says he recognizes Israel's right to respond to attacks on its troops, but he also made it clear that he expects this ceasefire to survive. 以色列军方29中昼讲，有接到政治领导层的指示，爱恢复停火，英国也会随时准备对付对方的违规攻击。在此之前，因攻击加沙的目标有超过30个，拢是恐怖组织内面掌权的恐怖分子。到目前，哈马斯强烈谴责以色列找借口继续空袭加沙，也讲因是有遵守停火协议，并且指控以色列至少违反停火协议125遍。埃及甲卡达伫这边调停做中人。
卡达总理穆罕默德讲，虽然这边加沙各发生战事，不过以下双方拢认为停火应该继续。若是黎巴暗时这边的攻击，搁一直发生，那呢停火就真正敢若是讲好算的尔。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伫美国的密西西比州这个所在呢，有一台拖拉机是载着实验室的高山仔，也毋过呢，这台车煞出车祸变过去，大部分高山仔拢已经死亡，其中有3只煞互走去。这警方呢原本是警告民众着爱细致，讲这个狗是有带病毒的，也毋过后来这研究单位是驳回讲，这个高山仔无带传染病。伫草坡内面的这只狗，目睭紧紧死过上，因为伊本来被关伫咧大卡车的车厢内，怎么煞伫野外。We are live in Jasper County at I-59 around mile marker 117 with a wreck that has exotic animals loose. Law enforcement with guns here. 警方讲，一开始就是讲，除了这只狗以外，其他逃走的狗拢已经死啊。不过尾仔发现的声明，讲清点了，还佫有3只找无。When I arrived on the scene today, people wearing white coats, gloves, and hairnets and other protective gear were looking around into the woods and on the side of the highway. 一台大卡车发生车祸，并且车内车厢也甲规死过，顶头搭着活体动物的牌仔。逃走的动物是杏核狗，一般的体重是7公斤，是全世界用伫咧医学研究用途上最动物之一。The monkeys were research animals that at one point had been held at Tulane University in New Orleans. The university said it no longer owns those animals, and it also was not transporting them, but the university did send a team of animal care experts to the scene, said that the animals were not infectious. 警方讲，因一开始接到报案时阵，卡车司机是讲这款狗有危险性，若被处理就要穿防护装备。所以伫车祸发生了第一时间，新闻报道就讲，这款狗身躯顶有包括水管，还有新冠等病毒。不过，杜兰大厦澄清讲，这款狗并无接触过任何传染性病原体。因若车顶本来载偌侪只狗，狗的所有权利是谁人，未知其倒位是谁人负责，还有卡车并且的原因，怎么拢也搁伫咧调查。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辑。来看越南在中部呢落雨做大水，甚至也传出水崩山的灾情，拢总是造成9个人死亡，5个人失踪去。根据这顺化市的统计呢，对10月26到27这当中呢，24点钟来是落超过1700毫米的雨量，这是有记录以来雨落界上凶的一届。这是越南中部的大城顺化，就算雨势有小可减弱，水位嘛有较降，但是市民共款嘛是爱伫咧超过脚踏虎的积水内面行，骑车洗车的人嘛爱伫咧车可能伫咧水内面随时歹去的情形之下勉强通过。隔壁的江南省嘛是灾情真惨重，特别是和联合国列作世界遗产的古城惠安，看过去嘛敢若海共款。惠安和顺化拢是16世纪前后汇集华人和西方文化经贸的重要据点，街仔路甲搭拢留真侪充满华人色彩的老建筑，嘛是外国游客到越南的中部一定会来的景点。但到礼拜6、礼拜经过大水后了后，即马就变做一个真狼狽的形。外电的报道指出，讲中部几个省市的地区，拢总有8600个民众伫政府的指令之下撤离，暂时去到较安全的所在避难。另外，除了雨水汹汹淹起来，甲市区淹去，沿海的省份更衣，日北是传出长3公里的崩山，造成差不多1700个人对外的联络受到阻挡。伫其他的灾情方面，有差不多306000户有失电的情形。越南伫9月后半个月，才互普罗伊风台扫过，至少造成13个人过身，20个人失踪。到2025年的9月为止，包括风台、大水河和崩山这些天灾，拢总造成越南的民众187个人死亡或是失踪，经济损失超过6亿美金。公司新闻7家人编译。倒来看咱民进党的立委沈碧荣，伊是互中国照这分裂国家的罪嫌甲伊立案。咱国安局是表示讲，确实有影是爱来注意一寡这立场较歪中国的国家因的这个引导的措施。咱外交部长林佳龙伊是批评中国都是咧制造麻烦，所以要求驻外单位都要加强防范甲应用。其实有蛮多国家在这一个中国的要求之下呢，去引渡不一定是政治犯。
大家不要忘记哦，他们甚至连检察官跟法官都可以进入到他们的一个惩戒的范围。那他们对于一般人民会不会这样做？所以这个危险呢，并不是发生在我身上而已，这个危险其实是会发生在每一个台湾人身上。强调家己抗疫唔是废弃，民进党调会新片由后中高中庆功研究发布通报立案调查，指控伊涉嫌分裂国家。根据外交部报告指出，中国目前已经甲 Russia 等超过60个国家签订刑事司法合作条约，国家60外国完成引渡条约签署，向前将做中共施压他国，要求引渡台湾人或者是外国公民的港股。换言之，就是说，像王委员或者是说沈博阳委员，是他们也只能到友好国家去，未来会是这样子的走向吗？这种威胁呀，是引起全世界大家都是认为是一个威权扩张。那至于说所谓缺席审判呐，然后所谓的这个不受时效这个追溯时效的限制啦，其实这个是20年来他们逐步在铺陈。要如何因应？要如何应？如果我们不断的在宣导，然后也跟友好国家，其实在不断的针对这个东西交流。外交部表示，已经前一摆敲电话驻外管处加强防范甲因应中国跨境整合，也就是长臂管辖的可能，各跨进行调整旅游警示。多伫传授会敏感时刻，美国总统川普回应一句：“台湾就是台湾。”林佳龙也强调对台美关系有信心。台湾跟美国的关系是建立在《台湾关系法》6项保证，以及非常密切的，包括安全、经贸、科技、文化各方面的交流与合作。所以我们对台美关系有信心。伊表示，台美有密切的沟通管道，也唔拿传习会同时做起 APEC 包含各个重要的首长会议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日军陆省1号操演7天，今仔日是刷起到云林的元中乡来模拟真实战，甲陆航战驾车部队呢是协同作战，也用这 TAK 的手机来指挥，即时通报战场的消息。马甲抓直升机针对远程范围进行攻击。再来由战车开路开往第19线前进，搁阿号装甲车开往敌军阵营，透过无人机前防较真安全，以前后阿号方式慢慢挖进敌军阵营。黑鹰直升机的方式，1批2架次，会先期的针对远程目标包中后方之敌发起攻击。那接续呢，第二个部分这边演练的科目就是实施。机步战斗车的一个驾车战斗的一个画面。为了强化国军战力，7天6暝的陆军陆省1号操演，30所到训练员中乡机械化步兵234旅转守为攻，联合陆航战驾车部队协同作战，各利用新建化尾车 TAK 手机指挥系统即时同步现况。至前方空地趴下，我军会保证您的安全。这次也把新战喊话车纳入这次的一个验证，它会实施伪冒的音讯。及新战招降性的一个喊话，任何状况都可以透过这套系统，透过包含视讯或者说是用这个图资的方式来进行回传。然后这其实对于这种地面资讯化作战来说是蛮重要。军方表示，这届操演出动目镜抓直升机、8连驾车、新建化尾车、CM11战车等，各利用空心弹、仿真实弹增加真实感，希望透过更加侪实际的战术演练，提升地空联合作战能力。公司新闻采访报道。来看台南永康的陆军炮校呢，已经有73档的历史啊。这阵嘛是要刷去到关庙，也那原底这地点呢是改做是创意园区。今仔日透早上尾一批移防的车队是对永康炮校来出发，沿途真侪民众是赶来热手甲翕相。面对这时代变化，大家拢真感慨。落尾一批移防队伍拢总有13车，当要出发沿中山南路赛，要去关庙新的陆军炮兵训练指挥部。沿路真侪兵将特别赶来参与热手欢送，嘛记录这历史性的画面。这旧名号做陆军炮兵飞弹学校，嘛叫永康炮校，后来改名做陆军炮兵训练指挥部。伫台南永康到达已经有73天的时间，甲在地居民难免有寡情感。做伙久啊，搁阮伫遮做生意，互因就是有一个大家互相啦。哦，就唔甘迄条，就唔甘迄点啊。有危险啦吼，阮会当去叫阿兵哥来甲阮斗帮忙啊。国军大概拢出动能力来协助地方各种灾害救援。清刷落尾一天，当地嘛有真侪里长要带里民入去营区来怀念。哦，含利用力结合作战，所以讲遮个
里面大家拢坐在里面在看看，安尼。我们也共同面对了，例如2016年维冠大楼倒塌，还有前一阵丹纳斯等台风、大自然灾害的，我们炮训部的官兵秉持着爱家爱乡土的心情。永康炮后这块土地有80几公顷，但市政府除了办理永康创意设计园区区段征收的开发工程，嘛依照都市计划来撇建道路、公园绿地。按算永康区公所等单位要迁入来，另外嘛有产业未来。很多这个企业都缺乏用地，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的用地是非常好，而且交通非常方便，所以对于永康、对于台南市的发展非常重要。所以经贸也赢。机关也赢，然后市民朋友得到休闲空间，更是一大赢家。永康炮后过去当年正做台美航空飞弹接装的平台，前后建议各界推动超过20档。到达永康炮后已经搬去关庙的唐山营区，市府嘛伫人口上侪永康区，得到一大地宝贵的发展北地，回顾历史难免有唔甘，更加侪是对未来整个城市唔望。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来看台湾各位成员陈怡婷、陈妙婷，甲伊的朋友刘培轩呢，伫2015年的时阵有涉嫌毁损咱的国旗。高等法院为着要来厘清这侮辱国旗罪敢有违宪、有声称实现，后来重新搁再审理，昨是照这侮辱国旗罪，甲3个人判拘役15天，会当搁上诉。10年前的消息，台湾国会成员陈怡婷、陈妙婷甲因朋友刘培轩涉嫌甲永和中正桥顶悬10多面国旗挂互破，新北地方法院2审解判无罪。上诉了后，高等法院认为讲侮辱国旗罪有违宪的疑虑，2017年庭审声称实现。不过，这个案中组了后的高院合议庭裁定重新审理，而到审理的结果搁变盘，以侮辱国旗罪判3个人拘役15天，会当亦可罚金15000块。那我们上诉的目的其实不是为了改变判决本身，而是希望再一次暂停审判，就是要呼吁最高法院可以暂停审判，再一次进入宪法诉讼。然后另外我们昨天也递交陈情信到监察院，希望可以弹劾3位就是现在没有要评议的3位大法官。高院判决指出，国旗是国家的象征，这3个人把国旗挂互破，等于是吞踏国家甲人民，已经超过言论自由的范围。犯刑法第160条侮辱国旗罪，考虑一审到达已经超过8年，以诉审法第7条减刑，该判拘役15天，专案会当上诉。这嘛正做宪法法庭听判了后，法院重新审理涉宪案头一个判决。针对这点，刘培轩质疑讲，拿赢会当由国旗表达因特定的意识形态，是安怎大多的人士都袂当挂国旗来表达无共款的声音。伊甲最高法院法官发声，希望搁一届庭审声称实现。自从国众两党联手修法瘫痪了我国的宪法法庭之后，它严重的侵犯到人民依法来捍卫自己的权利请求释宪的机会。毁损国旗案发生到现在已经经过10年的时间，高院本来就有权利裁定要继续审理，不用等宪法法庭判决。台湾国批评讲，侮辱国旗罪这个法律已经过时啊，一定会上诉到底。李干受讲，破坏国旗都是糟蹋2300万咱国的民众，言论自由并不是无限制。张嘉宾批评讲，是拿白人手互宪法法庭停判，影响人民捍卫家己的权利。记者综合报道。这客家语是有客委会，原住民语呢是有原民会，也毋过台语交大煞要无一个专职单位。今仔日这台语政策推动联盟是开记者会，要求政府呢赶紧来成立委员会，伊嘛提出6项建议，要求政府制定这台语发展政策，也有台语的发展研究中心。53%好地地，7.4%抽有意，要求成立台语发展委员会。台语政策推动联盟就学者民意代表做伙徛出来，要求政府爱成立台语发展委员会，赶紧制定完整的台语发展政策。联盟指出，目前客语有客委会，原住民语有原民会，不过台语却无一个专职单位，干来靠民间的力量来发展台语，真正足吃力的。客委会每一年45亿，原民会有91亿，但是目前无任何的部会甲预算是针对台语的发展。政府长期拢倚靠即个民间的力量，但是民间的力量有一天会无。阮台北市一个状况是，一个专职的人力拢无，进前
中央有台语家庭的计划要落实到地方的时候，阮找袂到一个专责的人力要来处理，大家拢杀来杀去，无人要做。台语政策推动联盟指出，即摆65岁以上的时代，佮有65.9%是会晓讲台语的，毋过6岁至14岁囡仔，就敢若剩7.4%会晓讲。这款断层也呈现出台语的死亡线。政府若准讲无重视，台语有一天就会消失去。阮的囡仔就是这7.4%，阮拼说甲囡仔讲，讲阿嬷拢无爱讲呢，为什么会安尼？过来，囡仔去学校了后，原本台语笑笑叫，转来甲你讲，妈妈我不要讲台语了。为什么？因为学校内底无人参面讲。民团也提出6大建议，要求政府制定台语发展政策，和台语发展研究中心制定媒体语言政策等等。民团认为台语的发展袂当干那文化部和教育部，应该加入国防、外交、司法和农业等等所有公共政策。若无渐渐台语就会变做一款表演语言，呼吁总统府和行政院应该爱随启动台语发展委员会设立听事。记者戴选林旭凯台北报道。再来看这屏东县的警察局呢，为着要阻挡这诈骗，是来整合公庙，也有银行等等的地方企业来提供这个诈骗的情报。今年8、9月份，这屏东的警方甲银行合作，有成功来阻挡2600多万的诈骗案。银行人员把1200万的现金装入去卡邦，摕予县长的夫人领走。不过，这是银行人员配合警方的第一步。当县长的夫人摕钱回去到厝的时阵，你唔知影吗？我们为什么会在这里？不是无缘无故在这里呢。警方提早一步安排人力，当夫人到厝，准备要把1200万现金摕予车手的时阵，警方就直接抓人，避免这么大量的钱落入歹人的手头。其实，这名县长的夫人前后伫无共的银行，互人骗去6000多万啊。最后2摆是伫银行和警方合作之下顺利动落来。那是由4位不同的交易人汇到他的户头。感觉是民间借贷，不只是帮了一位客户，甚至也许是帮了一家人。跟他以报名牌的方式，让他去投资，投资之后再会丢一个网站连结给他，告诉他说，你现在的投资，你的投资报酬率多高了。因为诈骗集团的手路愈来愈侪，尤其像县长夫人的案例，就是使用企业家头家投资的出头来骗一般民众提钱投入，亲像加入的群组成员，拢是诈骗集团安排的人员，甚至后个月政府要普发的1万块，嘛已经变成因肖想的后一个目标。屏东警察局就呼吁民众爱甲目睭闭好紧。普发现金的防诈事故，第一不点，就是不是官方的网站，就是没有 gov.tw 不要点。第二，不填，不要去填这个个资。第三，不转，不要随意的转传这些讯息。警方统计，今年1月至9月受理诈欺案件3700多件，比去年同期减少16%，财损嘛降低12%，成功拿诈金额有1亿7000多万，比去年增加3成。屏东警察局长表示，会继续参当地公庙企业做伙合作，希望透过宗教的力量、企业的社会资源，斗阵打造全面预防诈骗网。记者柯永哲，屏东报道。立法院审查虚拟资产的服务法，这金管会主委潘金良，伊是表示讲，等这专法实施了后，会用类似金融机构的监理模式。今年以来，已经针对11间厂商来罚1300万，也来未来是会优先予银行来发行稳定币。有关稳定货币，真侪国家拢赶紧要立管。有立委关心金管会对稳定货币甲加密货币发展，也佫有监管的态度，敢是爱赶紧对着其他国家的脚步。潘金良讲，虽然无赶紧，也无想要比人较慢，也是希望用谨慎甲照步来的方式。有关甲虚拟资产的业者金融检查有发现3大缺失，甲11间业者罚1300万。针对这点，潘金良嘛作出回应。审查措施通报有主观上的落差，如果是任何的缺失，他的动机我们不会知道，但是我们会针对他的缺失，我们就按照我们的规定，该处罚、该纠正、该管理就加以执行。潘金良讲，3月份开放登记虚拟资产业者，9月核准交经，过程当中有真侪业者互淘汰。未来对整体产业会采严加监管的态度，针对业者的资本业、财务甲内部管理，拢爱符合一定的标准。
也若防止弊端的部分，嘛要求无共行业之间联通通报。嘛有立委关注，即马除了银行以外，还阁有啥物人会当发现稳定货币甲虚拟货币？稳定币的部分有没有可能交易所啦或其他的地方可以有发行？像刚才我们没有在法律上把它限说，但是我们在很多公开的场合，我们说我们基于审慎的态度，我们会优先的由金融机构来发行。裴金龙表示，针对国际业者敢会当入来台湾，金管会是抱开放的态度。若是有外国的虚拟资产业者来申请，要看专法通过了后，若是有明确的规则，才考虑敢要开放。记者综合报道。中央航空空服人员在破病上班煞不幸过往去，这也引起劳工请假的权益嘛受到大家的关注啊。即摆呢是有工会团体呢是去到劳动部外口来抗议，希望劳动部会当定出这明确的请假的规范，让劳工免惊受罚。真侪劳工代表来到劳动部外口抗议表达诉求，有中央空服员因为破病所唔敢请假了后不幸过身的代志。桃园市空服员职业工会表示，代志甲打来，航空公司针对未来敢会因为请假影响到员工的考绩，也是无讲好清楚。工会批评劳动部到打嘛也无做出处分，含提出因应对策，要求劳动部应该爱伫劳基法也是请假规定当中来定出明确的规定，让劳工会当安心请假，免惊受处罚。长荣航空的考核机制一直到明天，就是我们今年度考核就要截止了。我们到现在都不知道我们未来会有什么样的新的制度在等待着我们。我们持续的还是在一个很不敢请病假，生病了我们害怕请假会被惩处的状态下。另外嘛，传出介成有自封达工会的代志，有工会代表抗议讲，会议基金会挑工刁难工会的员工请会务假，也毋过会务假是工会法和工会干部的合法权利。工会表示，对去年开始，基金会都用各种理由不准工会的员工请假，就连今年6月劳资会和解会议了后，也阁继续刁难唔互人请假。工会希望劳动部出面主持公道。我们也是都直接跟新北劳工云申请上课，然后他还是驳回了我们的请假，然后我们大家后来都是用特休。针对一些劳工朋友所关心的请假权益，也阁有工会的诉求。劳动部讲未来有打算要来修改请假的制度，也会定出法律规范。记者担心东社桂林台北报道。有风电业者呢是计划伫屏东的红港要来设10座风力的发电机。这民间自救会是指控业者呢无申请到动工，而且说明会也无找在地人，所以要求这风电的开发都爱来退出。那环境部是回应讲，目前呢是当咧宽屏补强的阶段。另外，屏东县府是表示讲，这业者违法施工的部分已经甲开发达办啊。保护者拒绝同意。化口号要求落叶风气计划退出屏东邦山乡。邦山西亚反风电自救会30就报告立法院向立委定情，指出其风电可能冲击附近居民身心健康、当地作物甲生态。各指控业者无经过申请就强行施工，办说明会也是找有地缘关系当地居民。人家已经弄好了啦，你要抗议？我说有吗？然后我就骑摩托去看的时候，哇，人家已经插桩插好了，树林都被他们挖掉了。后来跟我讲说要楼梯给我下啦，也可以说恐吓，也可以说不恐吓啦。你有没有做过你洋葱跟芒果种风电的测试过？没有啊，没有。我们这第一个我们把老鼠。因为bình城公司要伫本港村设10个落叶风机的计划进入环评审查，环境部回应，因为开发单位对作物监管等冲击无详细调查，已经退价，请业者来保证。生态的调查，尤其那个屏东有很多猛禽，但是他调查的不够详实，然后甚至是他对芒果、对洋葱，所以这个部分都请他们补充。部长已经讲过，对于陆域风机是不支持、不鼓励。那进来我们这边一定是严加把关。自救会也无排除会到屏东县政府定情，要求县府正式表态。这案子在环境部没过，根本就不会送进县政府。他如果假设真的环评过了，送进县政府的话，生态有疑虑的话，县府也绝对不会同意。县府强调，9月7业者无得到同意之下就动工，虽然公司进行风力测量研究，不过已经违反区域计划法，依法法律办会继续监督业者。业者伫这个进程暂时无回应。记者综合报道。
另外来看，这南投民间乡文化路的这个预定地呢，也来开说明会。当地自救会是抗议县政府违反着停事，也那环保局是回应讲，这环评甲土地变更呢，拢有照片照行，后手也会帮助农民来找新的农地。假民主，假民主，征收地，征收地，程序瑕疵。民间乡反文化路自救会在南投县文化路预定地的地上物补偿说明会议进行，化口号抗议。自救会认为文化路也未通过环评，县府就先走来甲原本新造预定地农地农民讲补偿的代志，加上用地也未变更，就已经完成罢用。自救会批评这个停事真有问题。环评的定数刚离个1阶尔，迄土地的变更嘛还未开始，结果就已经罢用啊！伊安尼是违反定数。在文化路预定地的地上物补偿说明会，也牵涉22位新租农地农民的权益。有农民烦恼收落来租无土地摊证，也有人烦恼农保无法度延续。民间乡民代表会主席也讲，有农民无偌久进前才租地，开百外万搭温室尔尔。若讲未来袂当继续使用土地，政府应该爱有另外的补偿。所以袂使无伊啊，因为昨个阮做下个人，大家都是为着这农保。我顶工去高山树尔啊，无我伫旁边有无人租的无，拢到拢嘛租了了伊。要有其他的一个补偿甲救济金的一个问题。土地征收之后，针对土地的补偿，那这个部分我们会县府会赶快来研究。那另外针对我们文化场开始正式营运之后，相关的补偿金，我觉得我们也会把这个22个地主给纳入我们补偿的范围。南投县政府环保局表示，环评和土地变更拢有照停事行。环保局也强调，116年6月30进前，原本租土地的人会当无偿使用农地，农保袂中断。县府也会甲各山属直接媒合新的农地。记者辛欣琪南投报道。这塘市的火灾预防自治条例呢，是甲高风险的场所列入管制，这是全国第一例。伫今年的2月，已经公告第一批高风险的场所，有上千间工厂，也有仓库。目前统计，这火灾的案件呢是平去年有较减去，未来第2批也会搁立管254间，前后加起来拢总是有1250间。工厂外口打正明显的危害毒色，厂区配地图，环保人员一项一项查核化学物品放的所在是毋是确实，还有灾害抢救装备等。伫龙潭的这间仓储是通往高风险管制场所，管理权人必须向主管机关办理申报登记，嘛爱提报消防甲防灾改善方案，若是违反，会当罚代表5万至10万的罚款。辅导稽核，然后把我们缺点找出来，然后再一一改进，也是比较安全的。对，对于人员的安全，对于场地的安全，对于这边周遭的这个地区的安全，是非常提升非常多。通市火灾预防自治条例首创高风险场所立管制度，今年2月公告立管的第一批高风险场所，包含工厂、公共危险物品、玻璃物、先驱化学物质、加低温冷冻仓储等，将近1000间工厂甲仓库。根据消防局的统计，今年1月至9月，通工厂火灾30件，仓库12件，拢总42件。比起去年同期下降17.6%，也创下最近10年来同期上低。资收厂火警，今年1到9月份就发生了9件，显示这个资收厂是这个潜在的风险对象。为着为源头防范灾害，提升火灾预防成效，今年11月底，桃园要搁立管第2批高风险场所，纳入有可能风险的资源回收场、再利用厂、废弃物处理厂，也搁有开烧起来的废弃物囤气场所254间，立管间数达到1250间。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看日本是推出一款 AI 机器的宠物，看起来呢是古锥啊古锥，而且细只个高塞奶，甚至会当透过甲主人互动来建立无同款的个性。球伫个桌顶，浅柑仔色加浅朴色，看起来敢若是碰水球同款，身体软来转去，敢若是伫咧甲你塞奶。这是日本电子商品企业卡西欧研发的 AI 宠物机器人 Mufflin， 细细只正古锥。Muffin's been designed to really help support emotional well-being and emotional regulation. 研发公司讲，这个 AI 陪伴机器人
细细只，甚至会当放伫咧手盘顶，互消费者会当随身抓伫咧身躯边。主人会当用手机的 App 改号名，机器内面有情绪地图，利用传声器、光线加触觉感应器。 对光线、声音抑个某个感觉，回应叫声、头下海震动、身体软来软去换姿势，主人会当用 App 来观察伊的情绪。斗阵久了，伊会根据主人的互动方式，建立一套甲主人斗阵的模式，进化出超过400万种的个性。 The idea of looking at our very human softer side, like emotional regulation, anxiety. Those kinds of things, and how our AI can help by creating a cute companion, which everybody has an emotional response to. 伊也强调，这种机器人唔是宠物的代替品，或者是铁道物啊，是用新的方式，加 AI 运用伫咧治疗加社交层面的创新发展。公司新闻，陈思东编辑。下晡晡的天气，做伙来关心各地头的温度。 北部地区25度到31度，中部地区是25度到31度，南部地区27度到32度，东部地区是24度到29度。 那外岛地区21度到27度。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时间咱再相会。